男人故意跟着雷声的节奏，一下下的敲击天台的热水器，直到将其砸出了一个大窟窿，他才停下了手。接着他便将一瓶墨水灌入热水器中，待整瓶墨水全部灌完，男人便将热水器恢复了原样。接着拆下了上方的维修卡片，将自己事先准备好的换上。待一切准备就绪后，男人就回到了车里等待。果然没一会，男人的电话就响了起来。喂，你好，南暖热水器售后服务维修中心，请问有什么帮的您？你们家热水器什么质量啊？怎么出的都是污水啊？方便问一下，您这个热水器是哪一年购买的吗？才2、3年，赶紧派人过来看看吧。不好意思，您这已经过了保修维修费不就行了吗？哦，好，那方便提供一下您的地址吗？椰城雅苑3单元1201孙女士。椰城雅苑3单元1201孙女士。鉴于上钩了，男人便立马动身，按响了女人家的门铃。可是当门铃响起，女人却迟迟不肯开门，因为此时丈夫正在用茅台冲马桶。可是犹豫了再三，女人还是打开了门。殊不知此时的她已经正中了男人的圈套。男人进入房间后，先是检查水管的阀门，结果却以这不是总闸为由，要求要去主卫检查一番。随后男人便也不等女人答应，径直就向主卧室走去。这下女人慌了，忙挡在了卫生间门口，阻止男人进入，并扬言男人再不走就要报警。不然我报警了。那您快报警，快让警察看看你们家有多少茅台倒到下水道里。男人说完就亮出了自己的证件。当女人知道男人是检察官后，顿时慌了。而也就在此时，卫生间传来了异响。男人见状，一把将女人拉到一边，踹开了卫生间的门。可卫生间里却空空如也，但窗户却是开着的。男人向下看去，才知道原来是贪官为了逃避法律的制裁，竟选择了跳楼自杀。